古代皇帝的十大荒淫性怪癖，只有你想不到，没有皇帝们做不出来的。皇帝拥有虽封建社会中最高的地位，他们不仅掌握着至高无上权力，更是坐拥后宫佳丽三千。古代皇帝多，皇帝老婆多，皇帝的性怪癖也多，所谓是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这么多的皇帝，别看他们平时个个道貌岸然，一副正人君子的模样，可在性生活上却各有各的怪癖。下面列举十位荒淫皇帝的性爱变态癖好，保证让你看了瞠目结舌。一、西汉成帝刘骜。汉成帝刘骜的皇后很有名，也就是赵飞燕。赵飞燕还有一个妹妹赵合德，刘骜专宠他俩。赵飞燕这体变酥，赵合德柔弱无骨，令刘骜如痴如醉。姐妹俩轮流侍寝，还经常三人同床淫乐。正因为这样，后宫如云佳丽，连刘骜的边都靠不上。赵飞燕除了擅长狐媚术以外，还会配置一种助长性欲的春药，而且这种药一服用就上瘾，戒也戒不掉。她每次与赵氏姐妹上床时都要来上一粒，在温柔乡中享受快乐。但刘骜年仅45岁就死了，正是死在服用春药过量上面。当时他与赵合德上床服春药后搞了一夜，天亮时竟发现死在床上，据说死时下体的精液流淌不止，整个床都被弄脏了。野史记载，汉成帝刘骜是历史上服春药而死的第一位皇帝。二、南朝刘宋皇帝刘子业。南朝宋废皇帝刘子业有乱伦癖，他竟然把自己的姐姐山阴公主召入宫中。山阴公主本与他是同胞姐弟，且早已嫁人，刘子业却将他召入宫中，留住不让回家，双双过起了夫妻生活，同时同住，同年出游。后来姐夫知道了这事，欲把刘子业杀了，刘子业便与姐姐合谋把姐夫弄死了。除了与姐姐乱伦，刘子业还把他的亲姑妈新蔡公主也给奸污了，其宫廷生活非常荒淫混乱。他经常让众多嫔妃把衣服脱了弄在一起，供他左右轮流性交。他还喜欢玩性游戏，让多名女子搞一男子，或多名男子搞一女子。自己的妃子宫女搞不完，就逼着他们与公狗公羊搞。有一宫女因不肯脱衣服让公狗糟蹋，竟被立即斩首。三、五代南汉国君刘长。五代南汉国君刘长好淫，有一次他看上了街头的一个波斯女人，此女长得风艳风骚，且深懂房中术，遂很得她的宠爱，召入内宫，称之媚珠。媚珠又从宫里找了9个同样淫荡的女人供她玩乐，合称为十媚女。刘长有一大怪异嗜好，是爱看男女性交的场面，且人越多越好。他找了不少当时社会上的无赖进宫，与宫中女孩一道，把衣服全部脱光，一块乱交。他与媚珠在一边观看，淫性大起，如男的把女的搞败了，就有丰厚的赏赐，若男的被女的弄输了，则后果严重，刘长会骂他没用，轻则阉割，重则被烧煮包踢喂豹子。这样的性癖好真的超级变态了，而且残忍不堪。四、隋炀帝杨广。隋炀帝杨广的荒淫在历代帝王中可算是恶名昭着的，他即位后纳了众多美女，三夫人、九嫔妃、27侍妇、81御妻，共120人。他奸淫了老子的多个老婆不说，还广搜未成年的女孩置于宫中供自己淫乱。他的性取向最为变态，特别喜欢与男童乱搞，但有的男童往往害羞不太配合，大夫何愁便投其所好，发明了一种车子，正好放进一个男童，锁住对方不能动弹，性交的时候车子就会自己摇动，以满足杨广的淫欲。杨广还让画师把自己的性交情形描画下来，宣于宫中欣赏。至于他多次下扬州的荒唐风流艳事，更是在民间广为流传，自淫自乐的杨广最喜欢黄色图片了。五、清咸丰帝奕。清朝咸丰皇帝爱新觉罗奕就是著名的叶赫那拉氏的丈夫。有一次进士告诉咸丰，有个姓曹的寡妇很美丽，咸丰听说后非常好奇，立即前往观看，果然名不虚传，此女相貌较好，皮肤白皙，一双深潭般的眼睛充满秋水。令咸丰最兴奋的是，她有一双十分精致的小脚，漂亮的缎面鞋上绣绘着缠绵的交颈鸳鸯，鞋头是闪烁着迷人光泽的珍珠，珍珠串下是栩栩如生的春宫图，鞋内衬着令人晕眩的香屑，淡淡的香味若有若无的飘荡着，引人遐想无穷。从此曹寡妇生活在宫中，受到咸丰的特别宠爱，宫中人当面恭敬地称她娘娘，背后则仍称她曹寡妇。六、元顺帝妥欢铁木儿。元朝最后一个皇帝元顺帝妥欢铁木儿是个顶大的好色之徒，他找来西域的僧人向其请教房中术演点法，通过学习加实践，其床上功夫果然大增。
后来他的妹婿又给他介绍了一名会双修法及性交时的不同姿势和身位的练习的僧人，为此妥欢铁木儿召入大量良家女子进宫供自己实习，日日淫戏作乐。而最让他心情大悦的还是与群臣卸下，君臣不避，男女裸露一处，光着屁股在一个房间里戏耍，既不分姓氏级别，也不讲尊卑长幼，大家一块搞，是名副其实的君臣同乐。因为妥欢铁木儿的示范作用，当时后宫中的女人也都很淫乱，不少嫔妃与僧人奸宿一处。于是后来出现了一个史上闻所未闻的规矩，凡是稚内女子到了出嫁的年龄，不论美丑高矮，都要先给僧人睡一次，叫做开红，等到僧人玩够了才许其回家完婚。七，明武宗朱厚照。明朝有不少皇帝是双性恋，男女通吃，其中以明武宗朱厚照为最。朱厚照荒淫到连酒店女郎、寡妇、孕妇都不放过，有一次竟把一马姓孕妇给搞流产了。朱厚照还喜欢换妻，与大臣的妻子通奸。不止如此，他又喜欢嫖娼，在外寻花问柳，觉得还不过瘾，继而去偷扮成老百姓出宫勾引女人，真把一个单姓老头的两个美貌小老婆弄到了手。奸情败露后，老头气得把他们都卖了。朱厚照十分恼怒，让老头带其另外两个老婆来陪自己睡觉。朱厚照还在宫里专设豹房作为淫乱之所，房中大床能睡七八人，他常与嫔妃群交，平时一般两个美女陪睡，高兴时可以更多，但他兴趣最大的还是与男宠相欢，主要有江斌、谢虎仙、钱宁等。而且江斌的老婆也让朱厚照搞了，朱厚照最变态的还是喜欢太监，常常与他们在一起玩性游戏。有一次他在外地看上一个男童，竟将之带入宫阉了。八，清朝的同治皇帝载淳。历史上喜欢嫖娼的皇帝不少，如唐宪宗对青楼女子独有情钟，宋徽宗对一代名妓李师师十分爱怜，明武宗也经常带手下到宫外乱搞，但弄到最后连自己的命也扔掉的恐怕只有清朝的同治皇帝载淳了。载淳本来有一个皇后阿鲁特氏，但他母亲慈禧太后不想让他们过幸福的夫妻生活，且赵姓别的妃子也受阻，于是载淳常常带着太监周道英夜出宫门，到南城一带娼妓出没的地方寻乐，在姚姐身上寻求安慰，往往嫖到天亮才悄悄回宫，最后染上了性病，下体生疮化脓，俗称花柳病，痛苦而死。后人根据当时的记录认定是梅毒。九，汉哀帝刘歆。在汉朝皇帝当中，从汉高祖刘邦开始同性恋就非常普遍，其中有汉哀帝刘歆，著名典故断袖之癖就是出自他与董贤的同性恋，说的是有一天刘歆醒来，董贤还在睡着，刘歆的衣衫压在董贤身下，他不忍弄醒对方，竟然从床头拿出刀子将衣袖割断，悄悄下床。因为这事，刘歆的不少宫妃竞相效仿，以断袖为美，欲讨其青睐。刘歆实在是太爱董贤了，有一次竟然还要把皇位传给他，大臣为之极为惊讶，但最后当然因为干涉的人太多而并未成功。同时董贤也不是个好货，他有个妹妹与他长得差不多，为讨刘歆欢喜也送给了刘歆。这女子在床上很会服侍人，弄得刘歆一夜神魂颠倒，第二天即封她为昭仪，地位仅次于皇后。董贤送了亲妹妹，又把自己的老婆贡献出来，夫妻俩与妹妹三人轮流陪刘歆睡觉。十，明熹宗朱由校。明熹宗朱由校即天启皇帝，由于从小经历曲折，备受冷落，一直缺少父爱和母爱，导致他是一个始终长不大的孩子，一辈子在心理上都断不了奶，所以不理朝政，只知道吸丸，而且对奶妈克氏极其依恋，无论礼法如何规定，克氏始终不能离去。由于他强烈依恋着奶妈克氏和他的那对硕大的乳房，长到十几岁了还要吮他的乳头，吸他的奶，而克氏的相好也叫对时，却是目不识丁，性气残缺而贪恋权欲和金钱的太监魏忠贤。那么后来魏忠贤的专权也就顺理成章了，朱由校的这种特色癖好在性心理上是一种典型的变态了。古代皇宫内管理嫔妃侍寝的教敬侍房隶属内务府，其最重要的职责乃是管理帝后嫔妃的房事，所谓专司皇帝交媾之事者也，嫔妃们的侍寝房事都归敬侍房太监管理，记录嫔妃们的每一次侍寝，敬侍房总管太监都得记下年月日时，以备日后怀孕时核对验证。古代嫔妃侍寝程序较为复杂，每日晚餐完毕，总管太监就奉上一个大银盘，里面盛了几十块绿牌子，每块牌子上都写着一个妃子的姓名。这天皇帝若没有幸运便说声去有点意思，
则粘出一块牌子，翻过来，背面朝上，再放进盘里。总管记住这个牌子，出来后将牌子交给手下，一名专负责被妃子进寝宫并一直送到龙床上的太监。届时皇帝睡觉了，则先上床，将被子盖到踝关节处，脚露在外面。那太监先已在妃子房中将其脱个精光，随即裹上大披风，一直背到寝宫，再扯去披风，将妃子放在床上。妃子则从暴露在外的龙爪这头匍匐钻进大被，然后与地交烟。此时太监退出房外，和总管守候窗外，静候事毕，为防止皇帝中马上风而死，时间稍长，总管就得在外高唱，是时候了。若皇帝兴致高，装聋作哑，则再喊一次，如是者三，皇帝就不能再拖延而得止乎礼。